日子一天一天的过去，有人问你挣了多少钱，却从来没有人问你最近的日子你累不累，近来你受了多少委屈，近来有多少心酸，近来经历过多少艰难，最近付出了多少不被人知的辛苦。有时候真的很累很累，但是所有的累只能一笑而过，这个累是自己经历的积累，这个累是自己身上应该有的责任，除了坚强别无选择，累了就抱抱自己，然后转身继续，可以输但是绝不放弃。我不羡慕别人的收入，因为我知道他日日夜夜的艰辛，也不羡慕别人说走就走的自由，我知道他为这份自由付出的代价，一切都有代价，无论是财富事业还是自由，不攀比不抱怨不计较，多包容多理解多付出，一生太短，别忘了对自己好点。愿所有的朋友们接下来活得随心所欲一点，送给默默承受一切苦和累的朋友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